Hello，大家好，很久没有做新的视频了，因为我最近比较忙，应聘了一份新的工作，现在正在实习期培训阶段，所以非常的忙。好不容易休息2天，就带着小家伙们出来散散心，因为我老公在家里刷墙，他要把整个家重新刷一遍。孩子们在家里太闹腾了，他们关不住，为了不影响我老公的工作，我就把他们都带了出来，在花园里面玩耍。以前都是我老公工作，我在家里照顾孩子，打理家务。现在由我出去工作，他来照顾家庭，也可以让他放松一下，换换环境，有更多的时间陪伴孩子们。经过这段时间，我和我老公生活角色的转变，本来一直缠着我、留恋我的小女儿，也开始更多的依恋爸爸，与爸爸亲近了。在我最开始出去工作的那几天，小女儿经常发脾气，也不知道为什么，而且会经常哭闹，因为她熟悉的妈妈不在身边，她想念妈妈，她感到焦虑，但她又表达不出来，所以她闹心，她发脾气，她哭闹。但是有爸爸耐心的陪伴和温暖的拥抱，还有姐姐们的关心、陪伴和玩耍，小家伙很快度过了这艰难的时刻。他现在越来越适应了没有妈妈陪伴的日子，但每当我要下班的时候，他都会提醒 Daddy 说：爸爸，我们要去接妈妈啦。在白天休息的时候，我会打电话给我老公，询问孩子们的情况，同时能听到孩子们的声音，尤其是小女儿。白天当另外2个大的孩子上学的时候，她很孤独，虽然爸爸也陪她玩，但是她依然感觉很孤独。她虽然嘴上不说，但通过她的声音，你能听出来她非常想念姐姐们，想念妈妈。她总会问我：妈妈你在哪里？你在工作吗？我想你了，听得我眼泪都要掉出来了。当我离家工作的时候，我会想念家里的每一个孩子，尤其是这个小家伙，他总是牵扯着我的心，想他的点点滴滴，想他吃水果的样子。他吃水果很特别，总是从水果的根部吃起。他不像我们是绕着果核啃果肉，他是从根部一直吃到另一个方向，把果核都吃了，吃得干干净净，什么都不剩。最近他喜欢上了小猪佩奇这部动画片。为什么？以前我没有放给二女儿看，因为感觉小猪佩奇看完之后，大女儿严重的模仿小猪佩奇，有很多的行为举止让我无法接受，比如跳水坑，她会穿着任何鞋跳进水坑。咬不着所以你啊，蜘蛛在二女儿那，就找小猪佩奇是禁播的动画片。但是有一天不小心让小女儿看到了，她就非常的迷恋小猪佩奇，于是她就在行为举止和语气各个方面模仿小猪佩奇，于是就有了这段视频。在英国有很多的蜘蛛，小女儿对蜘蛛特别敏感，她的小眼睛总是能找得到蜘蛛，仿佛她的眼睛是为了寻找蜘蛛而长。休息日约朋友带着孩子一起出来逛街。小女儿比较害羞，开始的时候还不跟人家玩，低着头，不好意思。后来渐渐的想跟人家玩，也不好意思说，于是就自顾自的在那跳舞。我把这段录像的背景音乐调小了，因为我怕 YouTube 说我有版权的问题。以前我曾吃过这个亏，因为背景音乐而被 YouTube 警告。在商场里，大人规定需要戴口罩，而儿童则不需要。但是我和朋友都给孩子们戴上了口罩。我们一致地认为，孩子们也会被传染，也会受到伤害，也会成为传播者。在我工作的地方，只有我一个人戴着口罩。虽然在安全培训的课上，我们反复提醒要保持社交距离，防止新冠病毒的传染。等到真正的生活和工作中，大家依然没有太注意社交距离，而且没有任何人戴口罩，只有我一个人戴口罩。
我能感觉到大家看我的眼光有所不同，一是因为我戴着口罩，二是因为我是唯一的一个中国人。有人禁不住好奇，竟然问我为什么要戴口罩。我给他讲了一下口罩对防止新冠病毒的重要性，他表示理解，但他又说，因为大家都不戴，所以他也不好意思戴。我对他说，不要活在别人的目光里。下班了回家一看，俺家这仨熊孩子在没过膝盖的草地里面疯闹着，互相往彼此的头上扔花、扔草、扔树叶。这一头的杂草和野花，用手怎么也摘不干净，于是就有了现在这个一幕。我们用吸尘器给他们吸头发，他们还觉得很好玩，那笑的是一个开心啊。以前我记得我用吸尘器吸过俺家的狗，但是用吸尘器吸孩子，这可是第一次，我都觉得挺搞笑的。今天是星期六，我依然在工作，明天我还会继续工作，只是辛苦了我老公，除了照顾3个孩子之外，还要打理家务。从来没有想到，我老公在做家务这方面也是一把好手，除了做中餐不行之外，其他的都可以，就连早晨起床给孩子们梳头也梳得越来越棒了。最后借此视频向各位朋友们报个平安，谢谢大家的关心，也祝各位健康快乐。